要練出飽滿上臀，你跟我操，練呢4個動作，打造完美蜜桃臀。第一個動作，羅馬尼亞硬拉，上臀必練嘅動作，雙腳打開至盆骨闊度，沉肩鎖背，核心收緊。屈寬臀部水平向後推，呼氣腳踩實地下起身，前腳掌要踩穩地板，慢慢向下落，感受臀部肌肉拉長，膝頭嘅位置保持穩定，膝關節唔好過分伸直。12下為一組，做4組。第二個動作 Step Up， 可以用啞鈴負重，重心傾前，前腳掌踩地，腳踭離地，身體呈一條斜線，練嘅係我哋支撐腳嘅臀部。對邊手拎啞鈴，同邊手可以扶住龍門架，保持身體穩定，發力向斜上，唔使完全企直，落嚟嘅時候向後向下落，臀部就會超有感覺。15下為一組，左右各做4組。第三個動作 T-bar deadlift， 雙腳打開至盆骨闊度，雙手十指交扣握住 T-bar， 核心穩定，寬屈臀部向後推，呼氣腳踭發力起身。對比起羅馬尼亞硬拉，呢個軌跡更加穩定，對新手嚟講更好揾到感覺。慢慢向下落，感受離心收縮。12下一組，做4組。第4個動作單腳硬拉，單腳支撐，練嘅係我哋支撐腳嘅臀部，後方腳尖掂住地下唔發力，屈寬臀部向後推，呼氣腳踩實地下起身。對邊手攞啞鈴，保持腰背穩定，骨盤喺中立嘅位置，完成12個一組，左右一共4組。今日嘅分享呢就嚟